请问要点啥无？要不拄则我甲柜台交代，我有准备一个蛋糕，等下你着看我的手势，等我 cue 你的时阵，你着甲我甲蛋糕送出来。好，是讲这敢是你送给男朋友的惊喜？做警察的人，搁这么无准时。原来搁有五分钟，是我家己提早到，我创啊真着急啦。周永琪，较镇定的，莫着急，搁过五分钟，德比就会到位啊，莫家己吓惊家己。你在吹啥？我拢到门口哭呢。哎，搁两分钟才七点，我搁无迟到。永琪真正是接近六半五呢，约定的时间就还袂到的，第一直在往催，真正是有够害。喂，我已经讲我已经到了，你是？李三，鬼有够闹鬼！莫轻举妄动，一定有问题。对，先按兵不动，开兵为其他异国。你听我讲，莫轻举妄动，我即马就回去。陈德利是安怎？是接到金富的电话，就拢袂记得甲永琪约定的代志。是讲伊拄我讲的迄个鬼屋，敢是我正前边的迄个所在？见即摆个闹鬼，到底想得了变鬼变怪？虽然之前手捌受伤过，这笔触无参照较早共款。不过那么看详细，其实嘛算未了袂歹。那不是 David 的鼓励，我恐怕也袂想到讲要继续艺术这条路。我 David 不是讲要去买包啊，那遐久啊，讲什么差不多一点钟就要回来啊，敢讲是临时有任务？若是安尼，应该嘛会讲一声才对哦。是你哦，歹势，互你失望啊！我想应该是袂来啊。哪有人安尼？敢做唔敢当，都是讲伊无要来，伊嘛家己甲我讲啊，让我伫咧遮苦苦等。伊的时间是时间，我的时间都是粪扫。安怎？行当面会我笑八百遍咯？操死啦，地面！都是讲笑八百遍，我嘛嫌少。你真正袂来。那安尼，想怎伊要让我期待以后，佫伤害我？这敢是做人的道理？伊敢知影人安尼苦苦等，是会足烦恼的呢？伤害我，伊感觉我足欢喜的，安尼宠溺我。
伊刚刚就好耍嘞，我是真心地对待伊，伊哪会人安尼对待我？看你较我这伤心，我实无法度开嘴甲你讲，爹咪无法度来的原因。我若甲你讲，爹咪是因为我这无法度来，你应该更加受伤吧。 好啦，你若是要哭，就趁钱嘛，因为今麦附近无啥物人，我来替你拍风。你是有病啊！我无要做贼啦，是要拍啥物风？ 白痴啊！套装，那呢？我穿就收起来啊。会笑，会笑就好啦。那呢，大小姐？ 咱该当等啊！大小姐，请。谢谢。太谢啦，我已经答应啊。这么早答应啊？那你要回？唉，我实在是，我明白讲这些，阿玲免回，光光直接去等你。 关机。不是嘞，那我做是我，我要去搞关机。哎呀，这样，我答应小兰花，买包等你。啊，yes，够五分钟才关门。 我真正飞毛腿了，明仔日是咱个选嘛。哎，头家，我想要买恁个招牌鲜肉包。歹势呢，半点钟已经就卖完了。真个假啊？拢卖完了？是啊，拢无剩哦。哎，唔对哦，哎，头家。 你唔是讲半点钟之前就卖完啊？不过我看到这拢内底还够薄啊，而且我是一个好学生，我用皮料空气中还够有鲜肉包，绝对头一个卖完呢。哪呢？这一定是有人预约，还袂来提着无？哎，头家，无安尼好无？等下等下预约人来，等来提的时阵，我用上辈介绍介绍，你应该无意见吼？歹势啊，这是我特别老阮老爸，孝心无价。 哎，陶丽啊，帅哥，好心哥，孝顺哥，包子哥，你是叫包子哥？哦，我看你一定是细汉时阵就喜欢食包子，才好这款外号对无？啊，你是拄好，我朋友嘛是一个真喜欢食包子的包子妹，尤其是恁的包子，对伊来讲有特别意义，我才想要买包子给伊。嗯，在伊上次安慰时阵，敢会用拜托你？ 甲包子妹互我，假使讲包子妹是你的女朋友，安尼我会当考虑看卖。虽然我就是白白恁的包子，不过我袂骗你，包子妹毋是我的女朋友，不过伊是一个真好的查某囡仔。 虽然伊个外表真坚强，不过最近拄着个困难，互伊毋知影面对家己，还阁出来底。你捌甲我讲过，恁个爸爸，互伊真侪回忆。
我才想要买包仔给伊，给伊一点仔清静的安慰，还佫有振作的力量。若是这个包仔能给伊恢复笑容，该偌侪钱我拢买。好啦，我包仔卖你。但是我希望讲，这包仔会当给你的包子妹安慰，也会当替你的爱情加温。啊，老弟，什么替我爱情加温？免歹势啊！看你拄只呢，雄雄公公走来要替包子妹买包啊，你一定足介意。小老婆。弟弟。是嘞，欧巴万寿地图啊，你上介意的包啊？你哪知道这间店嘛？饭店之话跟我讲的，歹势啦，临时出任务，这两晚才买着。啊，搁有饭店之话特别跟我交代，要跟你起泡大块的。多谢。来。啤酒这味哦，感觉足怀念的。咱一来做伙食。来。嘿嘿，小龙啊！来，小龙啊！到即摆是咧甲你解释 ，David 是安怎甲你甲你见面的原因啦。你查案的过程当中发生爆炸，所以毋是条故意要帮你一个人的。哎 ，David， 敢有受伤？你讲话啊！我拄仔回来时阵，我去查一篇新闻，一场爆炸。特别有闪过，无代志啦。啊！你们都较早甲我讲的，你应该伫咧拄只转来的时阵，就我讲出这个真相。你害我艰苦这么久。啊！迄个时阵，我嘛不知影状况，嘛不知影这德比到底是死还是活。我看你一人伫遐等这久，我得烦恼，所以先带你转来啊。既然伊都无代志，你就莫阁烦恼啦。未到 David 有传这么多讯息给我，今仔日真的是乌龙，煞煞去。我着原谅 David 这届，重点是人平安就好。你怎么知影？要做一个警察的另外一半，随时拢要有心理准备的吧？因为着要出任务。有可能会随时会消失，会取消甲你的约定，会无法交代伊的行踪，甚至有可能随时会离开。做警察真正足辛苦的，做因的家属搁较辛苦。是啊，所以若想要甲伊做伙哦，你以后就莫这么交差伊啊啦，你得爱相信伊，若无哦。以后恁两个定定冤家，甚至恁两个愈离愈远哦。我会相信伊，我是咧讲啥啦？我甲 David 都毋是种关系。啥？你拄仔讲句话啥意思？我是讲我甲 David 是假男女朋友的关系。今仔日你陪我一天啊，辛苦你啊！你今日等下去，早上好，多谢你，伫我需要的时阵出现，我感觉就安心的。你今仔日还阁有进前为我做的，我拢会放伫个心内。除了宝娜，你嘛是我的姊妹仔伴，你一点仔拢袂水哦。等。你敢会敢莫揢我甲你爸那比啊？因为若真正要消失，我连我自己拢会惊哦。还有最后我提醒你，你若想要感激我，你就放在你自己心肝内就好啊，千万唔通去爱着我，因为我无想要甲迄个弟妹做表兄弟，还有你的衫愈来愈落来，你阁想要甲我有关啊？